它会贴紧。紫色探头贴紧脸部，医师仔细替患者打入一发又一发的电波。因为陈美凤代言，68岁有这样的外貌，因此声名大噪。现在有业者引进全新的翡翠电波，请来43岁的隋唐代言，主打结合微针技术，能拉提除皱，紧致肌肤。你有给什么称赞吗？他就会觉得，我的皮肤变得好光亮，所以他其实也有问过我，他适不适合。医美产业在2022年站上全球第三大产业，尤其是这种电波仪器，10年内市场规模更是上看了16亿。究竟这么多的电波跟音波差别在哪里？现在市场比较知名的凤凰电波、海福音波以及最新的翡翠电波比一比。翡翠电波有3种探头，包含微针以及加热功能，属于双极电波，不用贴贴片，作用比较表层，医师分析较属于保养型，可以改善表皮的细微状态。一颗探头750发，售价大约10万元。如果要加强疗效，则比较适合作用较深入的凤凰电波，透过加热效果达到紧致。一颗探头900发，售价大约8到10万块，而音波则是主打深层拉提，一发50到60块，通常要打1000发以上。像客人的脸皮是属于比较松，可以比较拉得动的那种，那他的就会考虑用电波去处理。那音波的话，如果是比较深层的，像筋膜层整个松垮的话，那我们就会考虑用音波去做一个深层的拉提。女性爱美万古不变，电波音波正夯，但价格都要价数万元。提醒民众不要一窝蜂抢着打，务必要先做好功课，才不会花了钱却达不到想要的效果。体育新闻陈建明杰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